听听秋的声音，听听秋的声音。大树抖抖手臂，刷刷，是黄叶道别的话音。听听秋的声音，蟋蟀震动翅膀，蛐蛐，是和阳台告别的歌韵。一排排大雁追上白云，散下一阵暖暖的叮咛。一阵阵秋风掠过田野，送来一片丰收的歌吟。听听，走进秋，走进这辽阔透明的音乐厅，你好好的去听秋的声音。秋的声音，在每一片叶子里，在每一朵小花上，在每一滴甘水里，在每一颗饱满的谷粒里。听听秋的声音，从远方匆匆的来，向远方匆匆的去。听听，我们去听秋的声音。